我靠，我们今天迟到了啊！他们已经全部在那里抽完号了。我靠，这老头也在。上回在这边开堂赛，我又输这老头输了一条，就输一条鱼，一条鲫鱼五斤。所以今天呢，必须想办法再去干他一次啊！十号，33，那就33号，就这里了。先把护给他下了。前期呢，我们上来呢就准备开了一个3米9的钩子，4号锈。浮标时间1.2克，钓漂呢是240个小时，浮鱼6块1斤啊。今天上不上岸根本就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一块心病。他啊，来抽，先抽个几坨就行了，抽个3竿窝就够了啊。上来呢就是打搓饵，拉吧，搓大一点，纯底窝。这种工程机啊，矢量比较大，前期我们上来呢，主打的就是频率节奏，一直轰就行了。我刚才看到他那杆没打到，这压力大呀！我开的是3米9的，但是情况不对，我也改思路。为什么开3米9啊？主要是我刚才看到他放了一波新鱼，新鱼还是留边一点，实在不行呢，打到中后期再往后面开思路。哇，老头中鱼了！我这边没对口啊，他那边已经中了一条鱼了，让我抓紧紧的，得想点办法，肯定再抽一下，再拔坏的，差不多很白了。你说吧，你是不是老头派来的卧底？我盯了你很久了，你就在我旁边转来转去，过去给老头带个话啊！我今天的话，我必须弄他，过去。黄金鲫第一个啊，第一条的话半水接口进，但是老头那个一条1斤半，我这一条才半斤7-8两左右。找到 QQ 上线了是吧？你那边有动作吗？倒是就是冲对吧？又在这里蹭来蹭去，蹭来蹭去。哇，老头又中鱼。什么东西？多大的、啊、那鱼？这个差不多也2斤了，这么大的鲫鱼啊！这，哇塞，这个真的有2斤啊！对，是不是2斤？这不行不行不行，老头那边的话已经4条了，我这边的话就刚才过路的那个半水接口打了一个，我也换杆，换4米5，新鱼不开口，新鱼打完了，哇，5条了，老头又在咳嗽了，我赶紧的，我现在也换4米5出去了，先出去把底找好，再开始做窝，这要不然今天呢又要被他按着锤了，少抽点烟对喉咙不好，那一直在那咳咳咳，上条鱼就好，像 QQ 上线了一样的声音一样的。窝里有鱼，我在压喽。我操！我去！第二个还是得4米5啊，这4米5出去的话，那个鱼个体大，然后老鱼，他那边钓了有一个好几个2斤左右的，我这边这个的话才1斤左右，2个了，我们继续守啊，来了，来吧，一咳他就看过来了啊。你 QQ 一下他马上就看过来了啊。哇，这新鱼已经被搂了1/3、1/4了。哇靠，为什么我钓的都是这种小的呢？我钓的都是这种半斤的。进，想想昨天输这个老头输的就是输那一条，哎，一条就5斤，想想就来气。
争取把那个给他干一个。哇，看来了，有这种的，肥肥多多的，进去。哎呀，来吧，大约七两到八两左右吧，进去吧。啊，那边中位是真的很爽。哎呀，把这条有一斤，毛了嘴了。这条有一斤了，终于来个大的了。我靠，就那几条打完它停口了，黑漂了，黑漂了，大师。嗯，你已经两个小时没上鱼了。差不多。你都让他们钓完了。就是中午啊，他放了一波这个新鱼，他们抢了一波新鱼。等于说老鱼在这里摸也没见什么有口。现在全场呢，一个节奏就比较慢。如果说是天气再凉一点下来呢，我感觉应该是还有一波口的啊，还有一波机会在的。哇，开养了！现在的希望呢，就寄托在这开养的时候了。来了，哇，摸一个，摸一个，啊，这个可以了，这个可以了。哟，小伙子，小伙子，别跑啊！你是我最大的一条鱼，来吧，大宝贝，这一条大鲫鱼啊，大的，进来。第十条，要一个，过来吧，有一条，这个漂亮，像不像不像你的鲤鱼口？看来腰好还是有点用的啊，这个，哇，这个又有一斤多了，进去，那六点钟啊，这养关了。开阳的时候摸了个三四个，手都已经拉长了，好像歪哥那边停口了。今天还是来晚了，那波金鱼被人家抢了。接头看一下来了，哇，看不着了，那也看不见了，没机会了，真的没机会了。这要钓鱼还要比腰，不仅不要比腰，还要比视力。我们结束了吧？我看不见漂了，收了啊。早就收了。收。下午的话，我们目前应该是我这条岸最多，然后我们另外一个兄弟在那条岸也是最多的，然后对面的那个兄弟呢也是最多的，另外一条岸呢就是歪哥最多。多有什么用？多一样被老板摁在地上锤。回鱼，我们这个鱼护好啊，不挂鱼。多少斤呢？我这里12.4是吧？12.4斤。12.4斤。这平均拉下来拉到一斤多了。我可能有11斤左右吧。11斤呢、啊？我信你个鬼！你个糟老头子，还11斤，在那888中鱼11斤。今天不又被你摁在地上擦了，正常现象，正常现象，总有一天啊，我跟你说，总有一天我要给你摁在地上。现在我还不知道你有多少，擦多少，好吧？我们先看一下歪哥那边的鱼有多少，走，这肯定比我多啊，17.6，我12.5，他又是擦一条5斤，他又锤我5斤，哇靠，又是那条大的5斤，我今天把那条大的5斤钓起来，他又拉平了。上回压你5斤呢，一条鱼呢，这次又压你5斤呢。这个塘就一直压你5斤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要嚣张。这个塘有个钓法，你不会，就是要好。上回也是5斤，这回也是5斤，不行啊！下回呢，开塘再找个机会，一定想办法给他吹大。我不想当赵老二啊，我要当赵老大啊。那么这一期呢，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各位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下回一定弄你。